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1月6日，欢迎收看本期的万维追击，我是 Jennifer。美国国会山报 The Hill 发表知名智库大西洋理事会斯考克罗夫特战略与安全中心高级研究员曼宁的文章说，2019年脆弱的世界秩序确实开始分崩离析，2020年则可能会出现一些严重的突发事件，必须注意下列6大风险。1. 黑天鹅风险，可能出现一场中国遭到清算导致的世界金融危机，这是一场3大经济中心同时放缓以及美中脱钩的完美风暴，可能使全球陷入另一场深刻的经济危机。中国的内部矛盾正在加剧，其巨额公共、家庭及公司债务已高达国内生产总值的300%。人口老龄化导致劳动力短缺，养老金和医疗需求剧增，经济低迷，按实际价值计算，增长率只有2%到3%。美国联邦1级的债务问题日益严重，在利率创纪录低的情况下，公司债务数额巨大。美国联邦储备委员会担心，其财政和货币工具可能无力应对哪怕仅仅一场经济衰退。同样，欧盟增长放缓，而且在2008年金融崩溃后不平衡的复苏中分裂，不太可能成为拉动世界走出衰退的候选国。2. 美中2大经济体脱钩导致世界分裂。美中贸易协议虽然尚算温和，但在双方日益增长的科技民族主义影响下，2大经济体脱钩正在推动新的全球经济动向，世界贸易组织的命运当黑了。北京掠夺性重商主义的主要因素，如通过大量补贴国有企业和国家冠军企业，从经济上胁迫外国投资者，寻求实现中国制造2025计划的数字主权等，大部分仍然没有得到解决。华盛顿正谋求中断连接美国和中国的供应链，切断投资、科学交流以及中国与美国之间的科技进出口。发生脱钩的主要是电信、5G 和电子 IT 部门，以及敏感的国家安全相关行业，将使互联网和电子商务支离破碎。一旦全球创新和供应链中断，华盛顿的印度洋太平洋政策将成为问题。中国是美国所有亚洲盟国和合作者的头号合作伙伴，也是欧盟和许多拉美国家的顶级贸易伙伴。这一事实预示，美国将为全球经济一分为二付出代价。3. 北韩的挑战。由于平壤继续发展战略武器，无论是否再有一次川普金正恩峰会，2020朝鲜半岛的紧张局势有可能加剧。金正恩口头上仍然标榜无核化，但目标却是为增强导弹和核武器争取时间。经过25年的无核化外交后，仍然看不到真正可核查的无核化前进。但战争仍然是不可设想的灾难性选项，应该继续保持相互威慑。下一步的问题是如何与拥核的北韩相处。4. 世界贸易组织大解体。随着仲裁机制覆亡，世贸组织作为促成世界70年繁荣的关键推动者也可能不复存在。最好的情况是在6到24个月后，世贸组织可能会出现新的仲裁机制并进行改革，其管辖范围和权威会有所削弱。按照普遍规则和强制执行形成的贸易规则，重要性将不及大国利用其市场规模以关税为武器形成的贸易规则。双边和多边优惠贸易安排在制定规则方面将更加重要。多边安排通常不包括美国，可能成为全球贸易的新常态。5. 2020年美国大选，川普如果获胜，美国很可能在他第2个4年任期退出多边世界秩序，失去全球领导力。他如果以微弱差距失败，民主党的胜利和左派的民粹主义经济政策可能加剧市场的不确定性，引起国内政治动荡，这些必将深化美国的政治派型主义。6. 英国脱欧。英国最终会在1月31日之前退出欧盟，英欧贸易协议可能会拖到2020年以后。脱欧可能导致苏格兰和北爱尔兰民族主义高涨，英国解体，伦敦的全球金融中心地位面临风险。上述6项是需要密切关注的最高风险，并不是详尽的风险清单，还有其他风险，诸如大中东地区错综复杂的冲突、美国与伊朗的代理人冲突或直接冲突等。总之，2020年将风云起涌，绝不会让人感到无聊。以上就是本期万维追击的所有内容，感谢您的收看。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请点击屏幕右下方订阅我们的频道。我是 Jennifer， 我们下期再见。